想吃炸酱面，炸酱总是炸不好。这个视频教你炸酱的具体技巧和注意事项。欢迎您的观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这期视频咱们分享炸酱面，这个酱应该怎么炸。因为很多朋友都喜欢吃炸酱面，但是做到酱的部分呢，总是口感不对，味道不够好。今天借助这个视频跟大家详细分享一下炸酱的时候咱们要注意什么，以及咱们在炸制时火力怎样去把握。先看一下材料，这里是葱白切成葱花15克左右，再准备大蒜子四瓣，大概5克，然后生姜15克切成片，再准备葱叶还有葱白大概20克左右，稍微多一点，再准备生抽10克，接着主要的材料有黄豆酱100克，甜面酱准备50克，八角三粒提前用水泡一下打湿，泡水准备适量，咱们要看情况而定。再准备五花肉，五花肉切丁，但是要肥的多一点，这样更香。接着咱们来具体操作，先把两种酱料放在一起，然后再加适量的水，加水的时候千万要注意不要加太多。加完水之后呢，咱们一定要先把酱料搅开，直到咱们搅的时候呢比较顺滑，没有成块的酱料才可以。如果水太多呢，咱们熬的时间长，容易炸得过老，咱们的酱呢容易焦。接着咱们锅里加适量的色拉油，不需要很多，凉油放入生姜片，这样咱们在炸的时候呢它的味道能完全出来。像咱们炒菜要热油下锅才能把它的味道瞬间激发。然后呢咱们接着把所有的五花肉全部放进去，这时候呢就是为了增香，把猪油全部给它弄出来。炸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弄得太老，假如肉炸得太老，咱们吃起来会有点硬，口感有点差。等五花肉全部熟了之后，咱们就可以捞出来，捞出来之后呢一定要把生姜挑出来，等一下咱们还要复炸。这个期间大家要注意，咱们一直用的是中火，不需要改变。接着咱们把葱全部倒进去，这个葱呢主要是为了葱香味儿，放入之后呢咱们吃起来更香。再把泡好的八角一起放进去，放八角呢也是为了增加味道。这一步同样需要注意，咱们在炸制的时候呢千万不要把葱炸得太老，如果说炸干了，咱们吃起来呢会有股糊味，有一点点焦焦的那种味道。差不多炸成咱们画面中这样的状态就可以捞出来了，千万不要炸得太老，炸得太老咱们吃起来会有股焦味。接着把稀释好的酱料一起倒进去，咱们这时候才是正式的炸酱开始。下锅以后咱们火力稍微调大一点，让它快速烧开，这中间呢咱们要不停的搅拌，酱料越开搅拌就不能停。很多朋友在炸酱的时候容易老或者是糊，很多都是因为它沉淀到底下了，然后咱们再火力大一点它就容易焦，所以咱们在炸酱的时候呢一定要不停的搅拌。等酱稍微变得稠一点，咱们把刚刚炸过的肉末放进去。很多朋友喜欢吃肉酱，所以说呢放一点肉，肉量不需要很多，如果说肉太多的话吃起来反而会腻。看一会儿咱们放入10克生抽，然后再加少许白糖提鲜，后再放入适量的盐，然后继续搅拌。这个搅拌的过程呢咱们不需要很快，只需要让它匀就可以了。等酱里面的水分被熬干了，咱们直接把切好的葱花放进去，这样也是为了给它增香。但是这个熬制的过程呢咱们不要用大火，用中小火，咱们继续熬几分钟，差不多这个稠度咱们基本上就可以停火了，不需要再熬了，再熬的话就过了，容易出现焦味。还有一点要告诉大家，咱们的油量不需要多呢，主要是最后看油层比较厚的话，咱们盛出来之后呢就比较明显，这时候咱们可以把油稍微控一下。大家看咱们熬好的酱料颜色鲜亮，而且酱味很浓，在家做的时候大家最主要的注意放材料的顺序还有火候的控制，这样咱们炸酱也比较简单又好吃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再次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，如果您喜欢也别忘了帮忙点赞加个关注，有任何想说的想学的或者是不太清楚的地方都可以在下面告诉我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